禁区的莫巴耶，虽然莫巴耶现在不在场上，但他在场上时，攻防两端其实作用都还蛮大的。对，他在整个篮底下巩固篮板，跟他面对框打一个 fire out 的一个阵型的时候，都打得非常的灵活。替补以今天他的表现来说，打他替补是感到荣耀。没错。领先3分是正大。0号的黑川在后面控球，黑川虎彻175公分，第二段的加速切到禁区，强攻。东海大学有蛮多后卫群的，好，球马上交他手上，然后再做一个底线的。